终于可以把家里的绿萝都扔了。现在有房子的人都养观音竹了，又叫富贵竹，放在卧室，不仅有助于睡眠，还能吸收空气中 80% 的有害物质。观音竹还有一大妙用，它叶片所散发的气味，对室内空气有良好的净化效果，而且非常好养，灌点水就能存活。千万不要看价格，因为我怕你打我。